报告委员会，现在出席委员五人，已足法定人数，请各位委员推举本次会议主席。那现在我们请那个段宜康委员，担任我们本次这个选举会议的主席。好，现在开会进行报告事项，请宣读会议议程。立法院第九届第一会期司法及法制委员会第一次全体委员会议议事日程，开会时间2015年3月2日星期三上午9时至12时，开会地点红楼302会议室。报告事项：以本院第九届第一会期各委员会召集委员选举时间地点表，业经本院第九届第一会期第一次会议决定照案通过在案。二、宣读本会期本会召集委员选举人名册：柯建明、尤美女、段宜康、蔡其昌、顾立雄、周春米、蔡逸瑜、张宏禄、林德福、林维洲、许淑华、许玉仁、周成秀霞。选举事项：选举第九届第一会期本会召集委员。说明：依立法院各委员会组织法第三条之四规定，立法院各委员会制召集委员二人，由各委员会委员于每会期互选产生。另依立法院各委员会召集委员选举办法第五条规定，召集委员之选举以无记名单计法票选之，但经各该委员会全体委员或经各党团及未参加党团之该委员会委员之书面同意，亦得以推选方式行之。宣读完毕。好，现在进行选举事项哦。今天我们会议是进行第九届第一会期本会召集委员选举。本会期参加本会的委员共计13位。依立法院各委员会组织法第三条之四的规定，应该选举召集委员两人。因为我们没有在这个各党团没有达到共识啊，用推选的方式。所以我们必须用票选的方式进行。现在请各位委员推举发票员、唱票员、计票员及监票员各一人哦。那因为我们现在这个如果要推举四位啊，担任这个选务的工作，那么恐怕人数会到不齐啊。所以我们这个我的建议是这样，就是我们请各位推举两位，一位是发票员兼监票员。一位是唱票员兼计票员啊，那这个担任选务工作的同仁呢、啊，不需要一直在现场啊，我们这个会务人员啊会协助来进行选务的事项。那么只有在我们选举结束的时候啊，那么必须要在场签名啊，是这样吗？哈，好，好，我们现在就请各位来推举。发票员兼唱票员，监票员，对不起，发票员兼监票员，有没有哪一位自愿的？我们如果哦，投票的工作，蔡宇，好，蔡宇委员哦，担任发票员兼监票员，那我们还需要一位唱票员兼计票员，好，我们请周春米委员哦，徐委员，你们其他委员有没有意见？没有意见哈。好，那我们这两位同仁呢、啊？如果说我们投票截止时间，我们预定是中午12点，那么如果本会全体委员均已完成投票，我们就会提前截止，然后提前进行开票。假设譬如说是10点投完票，我们就10点开始开票，就是13位委员都投完票了。好，那如果没有办法提早，我们就是12点了、啊。这个准时截止投票，然后进行开票。好，我们现在就可以开始投票了，请各位委员到前面来领票。
好，跟委员会报告啊，现在全体委员均已投票完毕，现在进行开票。请那个工作人员现在就开票，那请这个监票员。先告一下。好，报告选举结果：应到委员十三位，实到委员十三位，发出票数十三张，开出有效票数十三张，无效票零张。委员得票数分别为：段委员宜康得票八张，林委员维州得票五张。本会召集委员选举结果，由段委员宜康及林委员维州两位当选本会召集委员。好。本次会议到此结束，现在散会，谢谢大家。